王明，钢笔，给我一支钢笔。镇定，帮忙。快！王明，帮我按住他。政委，没事吧？不能再等了，我直接去找沃克将军。露丝将军 General Rusi. I know the story. 他已经听说了我们的事情。 Vinakagaya has a very special 维纳卡 time. 加雅现在处于特殊的时期， So we can't do anything with him. 所以他们也拿他一点办法也没有。 But I'm sorry. I can't set out the rescue. 他没有权利出兵去营救我们的人，他感到很抱歉。走。沃克将军。 Ambassador, Captain, 大使、船长， I am sorry. 非常抱歉， The Chinese 中国海 Navy, 军不远 they 万 have 里 come 来 all the 帮 way 助 here 我们， to help us. We are very sorry 自己却陷入 for 了 getting them into 危 troubles. 险的境地 We're，truly 我们 sorry. 十分过意不去。沃卡将军， General Walker. 我们收到消 We 息， have received 已经有 news 私人武 that 装 private 严重威胁 armed 到我们6 forces 名船员 have 的人身 seriously 安全。 threatened the personal safety of our 6 crew members. Okay, but you can send them only one helicopter. “政委，大家都安全吗？怎么样？都没事吧？村长不在了，我们自己人都安全。刚刚帕斯卡出现了气道堵塞，暂时得到缓解，还是要把他尽快送回和平方舟进行治疗。明白，这里还是不安全，咱们要尽快转移。咱们得做个担架。好，我来做。时间来不及了，王医生，你再想个别的办法。过来帮忙。呼叫船只，呼叫船只，我是叶楠，是否派出增援？救援飞机已在路上，在等待时间，确保安全。明白。我们刚刚打退一波武装分子，目前确认安全。之前提到的那名伤者情况突然恶化，而且这个村子不具备降落的条件，让直升机准备吊篮。收到。我现在带上所有人去寻找一处有利地点，等待救援。明白。保持联络，注意安全。
呼叫船长，呼叫船长。船只回答。增援还有多长时间能够到达？还有5分钟到达。明白。我会在制高点给直升机发出指引信号。船只明白。陆阳医生，政委，现在几点了？快11点了。知道了。没事。飞鹰船指教，飞鹰船指教。飞鹰回答。我们已经联系上了医疗分队，村里的条件不允许我们降落，他们会以火把当信号作为指引。另外呢，还有一个喀服的伤员，到达降落点后放调来营救。飞鹰收到。来，在那边。陆医生，救援到。好，先把伤员运上吊来。好。放吊篮，放吊篮。陆医生，你在这待着，全放，看好汪明，等待救援。好。大金，跑！大风！对啊，别提重枪，一会儿你一块儿走啊！听见没有？小姐，掩护表一能加最快！陆医生，快走，陆阳！命令飞鹰立即返航。这名伤者亲友都被杀害了，咱们必须救他，而且他身上极有可能有这些人犯罪的证明。飞鹰明白。都没事吧？怎么样？腿部中弹。能不能走？能。那行，敌人太多了，咱们在这儿实在太被动，必须离开这儿。小姐，撤！
啊，卢医生！车长，向前走！走！快！要给钱。曲小汉。啊。院长，走，速先生。叶医生，哎，强行保质，最重要的是术后的伤口治疗和患有修复，一定要密切观察。是，我会盯做好值班医生。辛苦了。子航，院长，辛苦了。陆安他不回来了吗？还没回来。啊，这是他们救回来的病人，他对于我们很重要。小唐，你过来帮我翻译一下。你问他呼吸顺畅吗？Can you still breathe？ 呼吸顺畅。You breathe。叶子。医疗分队，查指教。科长，现在情况怎么样？叶认为他们6个人没能回来，他们让马健送回一名伤员，在给这名伤员做手术之前，他给了我们一份证据。叶认为说这份证据可以查出爆炸的真相。真是太了不起了，这是在生死面前依然选择用生命来维护我们祖国的荣誉。联系上没有？一直没回答。继续联系。是。医疗分队，查指教。啊，西谈。准备就站。准备出场。200脚，离床。1，再来。好，这样。
宽桥生命体征。船只回答。两名船员全员安全，我们在回家的路上。欢迎回家，注意安全。陆医生，苏航，陆阳他们安全了，正在回来的路上。是的，是的，我伤都好了。太好了，太好了。哎，马健，船长，怎么了？怎么了，马健？别动，别动，别动！心脏是吧？来，平躺，别动。外人组长，快叫医护过来！是他们吧？是。快担架，担架！老叶，我没了，我没了，我受伤了。慢点，能动吗？快点头啊！然后一点啊！好，1、2、3，起！小心，小心！要不担架，担架，上！担架，担架，担架！哎呀，睡着了。怎么会弄成这样？见义勇为了你。不要！不要！那你站直了，我放手了。
Let's give it to the other officials, okay? Got it, sir. All right. I have an important piece of the evidence. This is revealed the truth about the factory explosion. General Volker is dealing with that case. Just give it to him. Mr. President, this is serious. You should check by yourself.船长好。哎，你好，大使好。哎呀，叶政委，大使来看你了。哎，不动，没事。慢慢移，坐。哎，好，谢谢。慢慢移。还都挺好的吧？好多了。哎，怎么样？没什么好消息。哎呀，塑料厂爆炸事件，真相终于水落石出了。总统先生让我转达对我们中国海军的歉意。我也已经正式的向总统发出邀请，希望他可以参观我们的和平方舟，但是还是被他给委婉的拒绝了。其实我们也要理解他，总统毕竟还很年轻，自我们和平方舟靠岸以来，亲身经历和见证了维纳卡加亚最动荡的时刻。我觉得他在这个时候会比较担心处理不好与我们中国海军的关系。是，我们能理解。但是呢，你看，自从咱们和平方舟到港以来，可以说每一天都是特别艰难的，甚至还遇到了这么特殊的情况。所以我和船长才坚持邀请总统到咱们船上来看一看，看看咱们的意愿，是吧？其实我十分理解你们的考虑，但是和平方舟明天就要离岸了，也就是还有1天准备时间，我觉得这个根本不可能来得及了。您放心，只要能来，我们什么都能准备。好，那我去争取一下。你看能不能这样？如果方便的话，我想跟您一块儿去。我相信总统是一个念及旧情的人，我有信心去说服他。这太好了，李政委。没事，您就好好休息。好，等我们的好消息。拜托了。维纳卡加亚总统今天晚上有可能会来我们船上参观。不管可能性有多大，那各部门都要做好准备。好的，好的。如果总统一旦登船，他肯定会去探望塑料厂爆炸中受伤的人员，你们要做好准备。放心，船长，我们会详细的汇报伤员及恢复情况。船长，外面下雨了，我们还安排加班招待会吗？这冒雨不太好吧？先生，到。雨会停吗？5点前就可以停。好。挂满旗满灯，军乐队、仪仗队参照标准接待。甲板招待会的节目都准备上，啊，一定要隆重。船长，我就不理解了，他们就给了我们一个那么小的码头，还千方百计的刁难我们。好，我们不计较，我们冒死救了那么多烧伤的患者，结果换来什么呢？我们以德报怨，我觉得他们不会懂得感恩的。你有情绪，我能理解。但是我问你啊，咱们这次任务叫啥？和谐使命2017。对，我们是来破冰的，不是来树敌的。在任务的过程中啊，遇到一些困难，受了一些委屈，大家不用抱怨，不能辜负党和国家对于我们的期望。是，不管我们的船停在什么地方，我们都要展现出我们海军的自信。请大家记住4个字：大国担当。这样可能会让大家更好理解。是。那准备吧。
其实我们刚到维纳卡加亚的时候就想来拜访，那今天有幸终于见到。Mr. President, we've wanted to visit you since we arrived in Vinakagaya. Now we finally have the honor. Captain Wu, nice to meet you. 吴船长，认识你很高兴。I'm so sorry and guilty about it. 我很抱歉，很惭愧。It must have been an unpleasant experience for your visit this time. 你们这次来的体验一定不好。From what I've heard, not only have saved our officials from the health department. 我听说了，你们不仅救治了我们卫生部的官员， but also a lot of wounded from the factory. 也救了我们工厂的人。这个执行人道主义救援是我们和平方舟的使命，这都是我们应该做的。The ArcPeace has sailed with the mission of providing humanitarian medical rescues. 我们刚到的时候呢，确实发生了一些波折和误会，好在这些都已经解决了。There are a lot of accidents and misunderstandings since we arrived in Vinakagaya, but fortunately, they are all fixed now. 那这次我跟大使一块儿来，是想诚挚地邀请您去我们船上参观，并且参加我们的甲板招待会，让我们彼此之间都留下美好的记忆。This time with Ambassador, we invite you to visit our hospital ship and attend our reception so that we can have more pleasant memories together. Captain Wu, I'm really willing to go, but as you can see, I don't have the time. 我很想去，但是我没有时间。总统阁下，其实您不用为难。这次来呢，第一，我是想当面向您表达我们的诚意；二呢，是想送你一个小礼物。My visit this time has two purposes. First, we would like to thank you in person. Second, we've got a small gift for you. 你看，其实很久以前我们就有过一面之缘。We have met once many years ago. This is you, this is me. 当时，您随您的父亲去中国进行访问，那来到我们海军参观的时候呢，留下了这张珍贵的照片。You and your father were on a visit to China at that time. You went to the Navy and took this photo with me. 我印象非常深刻，当时您父亲说啊，要进一步加强我们两国之间的友好和合作。I remember your father's work very clearly. He said he would like to strengthen the bond between China and Vinakagaya. 您的父亲在我印象中是一个非常睿智、令人尊敬的领袖。Your father was a wise and respectable leader. 所以我对这次到来充满了期待。That's why I was very looking forward to visit Vinakagaya this time. You're right. My father was a very successful leader. 你说对了，我父亲是位很成功的领袖。But he passed away. 但是他不在了。It's a very precious photo. 这张照片很珍贵。Thank you so much, Captain Wu. I will keep this forever. Thank you. 谢谢吴船长，我会珍惜这张照片的。那我们同样也会非常珍惜这张照片的。We treasure this photo as well. 这是我们两国人民友谊的象征，我们非常期待您的到来。It's a symbol of our friendship. We are looking forward to see you tonight. 总统先生，因为和平方舟明天就要离港了，如果今天晚上您可以在百忙中抽出时间来我们船上参观访问的话，那此次和平方舟出行就没有遗憾了。 Mr. President, the ArcPeace is leaving tomorrow. If you can come to visit tonight, I'm sure they will leave no regret here. All right. I will definitely come if I have the time. 好的，如果有时间，我一定前往。报告，进来。董航，老师，这是最新的患者的检查报告，都已经整理完毕了。等我们离港之后呢，
维纳卡加亚医院会接手这批患者进行康复治疗。做得好。哎，杜航，哎，维纳卡加亚总统今天晚上有可能到和平方舟号医院船上来。哦，这些病人你比较熟悉，你负责介绍。老师，我知道您是找一切机会打电话，谢谢。但是维纳卡加亚是我们这次和谐使命到访的最后一个国家，我想把这次机会让给船上其他的医生，因为这次任务里面，他们有贡献有功劳，如果他们能够走出来展示自己，他们会得到认可，同时他们也会认可自己的价值，因为他是我们海上医院最重要的一份子。您觉得呢？我觉得挺好。那你负责安排一下吧。是。向右看齐，向前看，调整角色。几点了？5点了。他到底能不能来？我们已经表达了我们的诚意了，他也消除了疑虑，没道理不来吧？这说5点雨停了。船长，政委，各部门准备就绪了，开始布置甲板吗？再等等。主要是满旗满灯要挂2个小时，再不挂我怕来不及了。要不然给大使馆再打电话问问。怎么样？哎，报部长，大使馆来电，总统7点准时到，赶紧挂。是。挂满旗满灯。哎，要他们注意安全啊，下着雨呢。是。哎，大家抓紧了，时间紧，任务重啊！那个咖喱鸡不要太老，我觉得差不多可以起了。不要炸太老，嫩一点啊。快点啊！时间来不及了，快点！来，抓紧啊！时间来不及了。来，所有演员，快！还有半个小时就开始了，满时间紧，任务重，抓紧了。抓紧时间啊！第1灯开一下，开灯试一下。这边还需要多久？马上，抓紧时间啊！我们只有1遍的排练时间，抓紧。还行，你歇会儿吧，政委。这不都快开始了吗？赵大辉，我再试试。这不行。大家好。船长，谁把衣服拿过来的？哎，老吴，我让洪斌拿的，我这不是想着万一能走，我还是争取参加招待会。你逞什么能啊？啊？自己多大岁数，自己心里没点数啊？哎，你别扎我心行不行？赶紧把政委扶过来。我是想着这吧，咱们这个
人家国家级领导人来，咱们几个都应该在，这不是有制度的吗？哎呀，实在是不争气。把衣服拿回去。是。给你们添麻烦了，首长。都准备的没问题了吧？差不多。是我瞎操心。那赶紧忙去吧，我肯定不捣乱了，我保证。你保证？哼，我信不过你。我呀，找东西把政委绑在床上。赶紧走。拿毛巾擦擦汗，看你都累成啥样了，还试试？没事没事。政委，你想吃什么？我让他们做。哎呀，加本招待会厨房都忙不过来了，还给我做吃，你赶紧去忙啊！那您休息。啊，我没事，我没事。